泽的街道上，我们在骑着脚踏车，这是慢活慢游清景泽的一个方法。虽然冬天骑起来有些冷，但是冬天的太阳其实蛮温暖的，其实还蛮舒服的。这边空气很干净又舒服。这是我们租来的车，一天到五点是500日币。其实这边房子都不是很高，都大概是二三楼的平房，可以看到。那我们要继续骑车，转弯东京了，拜拜。灯按不掉。哦，玛丽莲梦露跟圣诞老公公。哦。